路过新竹最美的地方，林根人笑容灿烂，青春活力，走访新竹各地，与妈妈们一起跳舞，深入国小市场，倾听每位民众心声。国民党新竹市长参选人林根人的竞选主题曲出炉，是与在地高中生携手合作的新竹飞翔 I Can Do。节奏轻快，充满生命力，还邀请高中生操刀，代表林工人重视年轻人，更支持十八岁公民权修宪案。国台语歌声交汇，不仅唱出团队合作，更代表世代交流以及民众对城市的向往。林工人也承诺，上任后歌词中的每字每句，他都会努力实现。记者王云婷新竹采访报道。